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讲解 SEO 到底是什么意思。刚刚接触优化的小伙伴可能不太了解 SEO 的意思，今天就为大家详细介绍一下。SEO 中文意思就是搜索引擎优化，是一种利用搜索引擎规则提高网站关键词自然排名的方式，目的是要让网站的排名占据到搜索引擎首页，并且获得收益。那么 SEO 的作用与方法有哪些呢？今天为大家讲解一下。SEO 的作用是通过分析搜索引擎的排名规则，了解各种搜索引擎是怎样进行搜索，怎样抓取互联网页面，怎样确定特定关键词的搜索结果排名的技术，对网站进行针对性的优化，提高网站在搜索引擎中的关键词自然排名，吸引更多的网上用户通过搜索引擎访问到你的网站，提高网站排名，那么你的网站的访问量就会增加，从而提升网站的品牌效应，并且达到一个变现的目的。SEO 的技术现在就主要分为两大类，分别是黑帽和白帽。黑帽的意思就是通过作弊手法欺骗搜索引擎和访问者，从而达到快速排名的效果。这种方法容易被搜索引擎惩罚，这里就不建议大家用这种方式。而通过正规技术的方式，且被搜索引擎所接受的 SEO 技术称为白帽，这种方法的排名比较稳定且持续，在这里就建议大家用 SEO 白帽手法，不然被搜索引擎惩罚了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好的，感谢观看。